日本9月17日，一天稳准5万人来入境，只要注文参加日本旅行团的旅游就当伫日本免导游来观光。10月16日，中共要开20代，19名无意外会连任3任的总书记，各创纪录。专家讲，伊未指定20代的这个接班人维持影响力。前苏联领导人戈巴乔夫91岁过身，伊是结束美国苏联领战的大功臣。乡亲们，大家好，我是阿明张伟明，欢迎做伙加入新闻世界通。大讲30分钟，和你听做国际新闻通。日本甲韩国虽然咧放令入境的这个规定哦，不如果出国拢爱特别来注意哦。亲像日本虽然免请当地导游，不如果爱有日本旅行社认证甲担保，而且去到日本的爱申请签证。也只表示讲哦，目前驻文排签证已经要排到10月以后咯。疫情进前，大家上爱去日本佚佗，即马阁宣布放年观光限制，就要进入秋天赏红叶的大季。未少人听到日本可能要开放自由行，首先的温存无导游团去入境，拢赶紧打电话来问。都问说，难道我直接上Agoda或是做那些订网的平台，去订完饭店就可以直接去了吗？我说没有啦，你还是得去日本，还是必须也有签证。你要旅行社担保。然后你要投保他的保险。那如果说你有任何的不舒服的时候，帮你担保的旅行社要有负责处理生病，然后通报。业者表示，日本政府宣布是类自由行，不过还是需要申请签证，而且部分航点无直飞，佮加上机票起价也是影响佚佗的意愿。虽然日本已经开放旅行团入境，台湾的禁团令也未解除，旅行业也免替旅客规划行程。基本上我们这边来讲，就是他不能安排，所以他只能提供资讯，由旅客到当地他自己去找当地的业者去报名，参加他当地的 tour 而已。观光局提醒民众，若规划去日韩自由行，要注意上新相关规定。目前台湾旅客若要入境日本，9月17日开始做3期疫苗，用免提入境进程 PCR 证明。台湾是低风险国家，用免隔离，不过依然需要申请签证。但旅客入境韩国是免签到10月，同款是免隔离。9月7日开始，也无需要定期进行阴性报告。另外，指挥中心强调，台湾也是会照顺序开放，首先调悬入境总量。上限到6万人，会考虑开放部分团体。那疫情稳定，阁考虑入境零加7。记者综合报道。世界上大条，带大家做伙来关心国际主流媒体的新闻重点。首先来看到日本三经新闻报道，美国对台湾11亿美金的这个军事武器买卖，目的就是要对抗中国常态化的军事脅迫。再来看到韩国朝鲜日报报道，韩国这阵核电比例大来增加，自24%要调价33%。再来看到英国 Times 报道，伊报道这个结束冷战的大功臣就是苏联每任的这个领导者戈巴乔夫过身。美国 New York Times 报道是 Trump 别种藏文件咧，美国司法部调查伊讲早就被转移了。看到 Washington Post 共款嘛报道，这个机密文件被编辑转移过 ，Trump 的律师有错误引导办案的这个嫌疑。继续来关心中国无人机扰乱金门甲马祖，总统蔡英文下令要特别来强硬反制。另外看到金防部昨昏头一届实施10段射击驱离哦，而且调野拢要求国防部要定出一套这个 SOP。中国咧一直吓咱台湾，国防部这阵也送这个一份报告哦，是中共军力报告书来到立法院，指出讲解放军增加非军事的这个行动，亲像讲航空器、无人机、探空这个气球。扰乱台湾，也透过海钓船、海测船来加强战场的经营。中国无人机最近真热解侵扰金门马祖空域，不过国军进前大部分用信号弹加警示，外界批评态度伤软。总统蔡英文下令强烈反制了后，金防部针对中国无人机30下晡再一次进入二打地区，头一届实施实弹射击赶走。部分调野拢伫质疑国军警政署航空暂停政府，拢有各位无人机干扰性，是安怎袂使成定用？若驱离无效的时候，我们判其对我造成威胁时，我们将按照程序来实施接战的航机，并且依例来遂行自卫权反击。结果要等到总统出来讲话，然后国防部才有作为，那这样要如何应对
任何突发的状况跟危机呢？军事专家表示，对无人机用硬塞开枪反制，也比美国干扰性进行大规模信号干扰。守军呢有什么武器啊？当然就是拿起来打了，这没有什么好讲的哈。不要去想说啊，这个会触犯中国军人呢，不要太多政治算计。另外，日本防卫省统合幕僚干部指出，中国一代攻击无人机30下晡为东海经由沖縄瓦甲宫古岛中央的空隙，转往台湾花莲外海。日本航空自卫队紧急派战机起飞监控。国防部111年中共军的报告书讲，中共歪插海峡中线，烟熏区域突破第一岛链，扩展到西太平洋。报告显示，目前共军的两车正军登陆稳固，甲后勤能量不足。这个特别增加非军事行动，中共唔但用航空器、无人机、探空气球侵扰台湾，也加入海钓船、海测船，加强舰场经营。在成平时期呢，就在我们具有战术重要性的海域，在那边进行相关的情报收集，甚至于是水文环境的调查。没有进行捕鱼的动作的时候，我们的海巡署其实也找不到很好的依据去处理。面对中共以背信压唬军人的做法，学者分析，无排除中共结合希准海上民兵、海警等，伫台湾西南海峡，甚至是海峡中线东边发动联合维权，建议赶紧补足法源依据，让海巡单位会当有更加方便的应变做法。记者综合报道。中共20代要伫咧10月16来召开习近平按算创纪录当选第3任的中共总书记，要继续稳固伊的权力但中共高层可能面对全面的改造。另外，讲到国务院总理李克强2任期满，应当伫咧明年3月来落任。不止个咧，李克强这个可能未完全来退出政坛，伊即阵67岁尔，比习近平也搁较少年，也比同级的这个中国官员官方退休的这年岁拢搁较低，所以有可能继续留伫咧常委会做人代。纽约时报即阵嘛分析讲中国全国政协主席汪洋接班总理的机会非常的大。向第2个100年奋斗目标进军的关键时刻，召开的一次十分重要的大会。中共20代10月16日要伫北京举行有期政治局7个常委人事会出现变化，习近平会继续担任中共中央总书记、中央军委主席。这第3任总书记的做法也拍破前2任领导人连任了后落台规范，伊会史无前例巩固权力。10月16号比预期的都提早哈，我觉得在这个时间点来看，基本上代表着中南海本身有相当的共识，那也代表着习近平的意志可以被贯彻，所以我相信，在这次北戴河会议当中，习派应该取得相当的胜利跟上风。20代关系中国权力结构高层全面改组，尤其委员有7项8项按规则，也就是67岁以下留任，68岁以上退休。人大常委会委员长栗战书、国务院副总理韩正可能落台。国务院总理李克强2任届满。纽约时报分析，现任中国全国政协主席汪洋，甲国务院副总理胡春华是下一任国务院总理的可能竞选。汪洋出选几率是较悬。胡春华因为毕竟更年轻嘛，那么可能理论上从习的角度来讲，大概更好控制他吧。因为汪洋毕竟跟他算是也算是同一世代的。定数判认为李克强年岁还未到，有可能破例留任，无法度定论。不过习近平未伫中共20代确认接班人，这可以用伫未来几年保持家己影响力。伫对外人事部分，外交部长王毅是不是取代杨洁篪上授主义，会牵动台海局势甲中美关系。记者综合报道。我哋看到苏联上尾一任领导人戈巴乔夫因为去年爸这个月30伫咧病院过身，才到91岁。伊捌得过诺贝尔和平奖。戈巴乔夫是结束美国苏联冷战的关键人物，伊也帮助2个德国来统一。罗西亚总统普京就表示讲，真正是哀悼啦吼。另外看到讲美国、英国、欧洲、日本这个国家元首嘛拢学到伊政治成就非常好。不过咧，对前苏联的人民来讲，伊说是改革失败，是造成国家死线的罪人。91岁过身的前苏联领导人戈巴契夫，人生最后几年健康情形无啥好，一直出入病院。媒体报道，戈巴契夫6月因为腰脊病断医治疗，甲死亡原因是毋是有关系，也怪确认。Поэтому больше деловитости, больше демократизма, больше организованности и дисциплины.
戈巴契夫是苏联时期最后一任领导人，1985年就任了，无到7年的时间，对内推动国家开放加经济重建，带旧苏联跨出国界线，积极甲欧美西方强权建立伙伴关系。英国前首相柴契尔夫人不当面讲，戈巴契夫是会当最能合作的人。戈巴契夫1987年甲美国总统雷根签中停核武飞弹协议。2年了，甲老布希总统签减少战略军武条约，同一年必定像威被杀倒。戈巴契夫决定无使用武力工具，互当西德最后会当统一。伫咧20世纪末期的国际外交史，戈巴契夫有正重要的地位。伊终结美苏冷战甲核武对峙，促成东欧国家脱离苏联统治。不过，伫咧内政改革却因为管控不当，和经济衰退。共和国联邦也因为反共产党宣告独立，鹰派共产党伫1991年策动政变，戈巴契夫被软禁。伫咧推动民族主义的叶尔钦调停下，正紧就结束。不过，戈巴契夫宣布辞掉苏联总统下台，苏联帝国也因为分裂势力的扩张，最后崩解。His tragedy is in a sense that he was too decent for the country he was leading and trying to lead in the direction of overall decency. 失去政治舞台，戈巴契夫1996年刚出来选总统，不过得票率上低，重返政坛的美梦破灭。历史看待戈巴契夫的评价是有功有过。西方的领袖拢认为伊改变苏联的命运。欧盟主席冯德莱恩讲，伊是值得信赖也个尊敬的领袖。法国总统马克龙学到伊对和平的承诺，改变欧洲的面貌。英国首相强生学到伊的勇气，尤其伫咧俄罗斯攻打乌克兰的时阵，戈巴契夫当年对苏联的民主开放坚持是国家珍贵。公司新闻张淑芬编辑。英国戴安娜王妃过身，今仔日满25周年，1/4的这个世纪已经过去。不过，伊行入民间，行善的形象到今也是使人印象真深。较使人遗憾的是，伊婚姻终其尾是离婚来收煞。过了偌久，佫发生车祸，36岁就来过身，悲剧性的一生，使人感慨。The world gets its first full glimpse of the fairy tale princess. 1981年7月29，戴安娜王妃穿这束梦幻婚纱，甲查尔斯王储伫圣保罗大教堂结婚，自这起全球出名，为一个本来行见笑的查某囡仔，变做全球上受人注意的公众人物。伊身躯一领有8.3公尺长军旗的象牙白丝啊婚纱，佫较出名。I mean, it is part of history, and it became, in its own way, quite iconic for some reason, which I still don't understand. I mean, Diana wore it. Diana was so special. 无想到进入王室的戴安娜，婚姻却因为第三者卡米拉充满痛苦，逼伊伫1996年嘛就爱离婚。无偌久了后，佫发生让人遗憾的悲剧。1997年8月31日暗时啊，戴安娜甲迄个时阵埃及的男朋友去巴黎佚佗，由司机驾驶的车伫一位磅空高速冲撞，车辆全毁。迄个时阵，一个医生拄啊好开车为对向经过，赶紧落车救人。She was unconscious and she had, at the beginning, she had difficulty to breathe. With my respiratory bag, she breathed a little bit better, she regained a little bit more energy, but she couldn't say anything. 这个医生讲，迄个时阵无认出所救的是戴安娜，佫较无想到，竟然几点钟后就死亡。需要调查发现，担任驾驶的保镖97台严重超过标准。不过，这个人较早毋捌有啉酒开车记录。若是车祸原因，是毋是真正甲媒体逼车有关系？真侪年来，原来有真侪无共的讲法，连英国王室原来互人怀疑。She was an exceptional and gifted human being. In good times and bad, she never lost her capacity to smile and laugh, nor to inspire others with her warmth and kindness. 戴安娜的丧礼后来伫西敏寺举行，包括英国女王伊丽莎白二世等人拢出面悼念。虽然已经过25年，戴安娜积极做善事，揽艾滋病童甲孤儿，协助战乱清类这行动，到即嘛也互人真怀念。I mean, I think Diana's image has lived long and her legacy has endured. So she was the first member of the royal family, for example, to engage with HIV/AIDS patients at a time when they were being shunned, avoided by
all sorts of people. 这活30年的丹娜，深入民间，行遍全球各地，改变英国方式，让人无度瓦近的形象。在世间人的眼中，伊是永远的王妃，也是上有影响力的女性之一。公司新闻詹慧敏编译。8月30日是国际失踪者日哦，拉丁美洲各国拢有相关的纪念活动，有人呼吁民众莫忘记历史的这个假史，也有人呢是咧找找厝内失踪的亲人。参加墨西哥这场游行的民众喊口号，呼吁政府调查这2年来军事独裁政权甲乌邦绑票的失踪者的下落。每年8月30是所谓的国际失踪者日。幕后推动的组织以拉丁美洲国家为主，由1981年哥斯达黎加开始。1980年代拉丁美洲军事强权用反共的名义独揽大权，同时凊彩掠反对者，真侪人遭到处决，或者是毋知去倒位，因讲是拉丁美洲的白色恐怖。记者的军事强人一日一日落台了后，各国也展开找找失踪者的下落，各追求独裁政权的工作。不过，毒贩真插手的墨西哥因为乌邦绑票，或者是政府就打击毒贩滥权，这2年来有超过10万人失踪。Somos las familias quienes estamos buscando, que somos las familias que seguimos en riesgo, que somos las familias que estamos dejando la vida, la salud y nuestra propia familia que aún nos queda, la estamos dejando atrás. 在哥伦比亚受难者家属将失踪者的相片放在广场的涂骹，让过路人知影以前军政府捌犯下的罪行。Mi familia fueron 7 familiares desaparecidos, 2 asesinados desde el año 2000. 虽然各国民间团体捌在2008年斗阵呼吁国际社会重视独裁者、凊彩掠人甲杀害反对者的行为，不过就算各国中央政府愿意合作，煞真歹避免地方政府甲保守势力的阻挡。公司新闻徐家仁编译。讲到中东的巴勒斯坦，大家拢想到讲是和以色列长期的这个冲突，但是大家应该唔知影，巴勒斯坦的这个妇女哦，非常爱夜生活哦。妇女历史上和姊妹伴烧酒到咖啡厅拍牌来做消遣，日头落山了后，就是因放轻松的时阵咯。今年66岁的家庭主妇雅欣，当伫一间海边的咖啡厅内面，甲朋友真欢喜，伫伊客一旁。另外一间咖啡厅内面，当伫数水烟的这个查某人乌姆嘛讲，伊逐暗拢会甲一寡女性的好朋友烧酒来遮见面开讲。أنا لما باجي هان كل يوم وبتقابل مع خواتي。伫中东巴勒斯坦的城市加沙，四周围拢互以色列包围，加达嘛已经互以色列封锁超过15天啊，两边一天敢毋伫相战。加沙民众定定拄着炮火攻击，家庭主妇也先讲，莫看伫咖啡厅内面的人，大家拢笑眯眯，其实生活伫这种所在，每一个人心内拢有真大的压力。只是伊感觉，甲查甫人比起来，巴勒斯坦的查某人较知影要安怎去排解这款的压力。يعني المرأة قادرة تتغلب وقادرة تتعامل وتكون مرنة ولينة تتعامل مع الظروف أفضل من الرجال。因为定定甲以色列发生冲突，加沙的电力供应本来就无稳定。佮加上最近天气太热，电力无够用，一般人的厝内一天可能敢若会当用电几点钟尔，所以若到暗时，大家拢走出来外口，野椅啊坐伫公园纳凉，尤其是海边的沙坡，满拢是人，比啥物夜市啊佮较闹热。ما بصدق امتى يهل علينا المغرب ونهرب على البحر بسبب انقطاع الكهرباء بسبب الزهق والملل。成年的妇女爱伫咖啡厅甲朋友一排啊消遣。嘛有少年的查某囡仔利用暗时啊来运动。22岁米娜讲，伊若伫其他所在骑马，会互批评讲伊无用筋仔甲面弯起来，但是暗时来遮骑马，就感觉真自由、真自在。对真侪巴勒斯坦的女性来讲，虽然生活中有侪无奈，但是等到日头落山，因就会当暂时离开厝里，到外口感受一个放松心情的快乐。记者甘妍妍编译。搁来看到 Google 行路风景服务推出到今已经15天的这个时间，为了要应付各种地景地形，因使用设备是逐天拢在进步。今年阁有新一代行路风景卡梅拉要加入哦，会当翕到更较有路的画面。
应该真侪人拢用过 Google 的龟仔路的相片服务。这寡相片拢是这寡龟仔路风景车一个设备所翕的。为庆祝龟景服务15周年 ，Google 送出这台纳色，敢若有一双大绿白酒的龟景翕相机，会当甲路翕甲更加清楚。那时间等到15年前，上早的龟景服务装备拢较简单。Larry Page took a video camera and stuck it out the window of his car, and he was talking to some of his colleagues at the time, saying, "I bet we can do something with this." That was the start of Street View. 要啊，工作人员甲龟景摄影机踩伫咧车顶，一个这种硬拍的翕相機，车驶袂到的所在就由人拍翕。要若伫咧冰天雪地所在，就靠这台雪地車。So we took this system that we had developed to get some great imagery. We decided to make it work on ski slopes and on snow trails and on snow roads. So we put it on a snowmobile. 15年来 ，Google 用这款龟景车甲工具，翕超过2201张龟景的相片，范围超过100个国家甲地区。所落来 ，Google 也会使沉浸式的龟景，会当互使用者体验行入去建筑物内面，希望互大家更加侪方便甲无共款的感受。公司新闻詹慧敏编辑。以上就是今日的新闻世界通，感谢乡亲好朋友收看，我是阿明张一鸣，马仔同一个时间，咱再会。